大家好，这节课我来介绍一下 Sonarr8转到菜单、工具菜单、窗口菜单和帮助菜单的使用方法。转到菜单，它可以按照不同的方式把播放线移动到指定的地方去。第一种移动方式是按时间移动。在这个对话框里边，我们输入一个具体的节拍位置，比如说我在这个地方输入第3小节、第2拍、第60个 D 大数，确定以后，播放线被移动到第3小节、第2拍半的这个地方来了。第二种移动方式是按选区进行移动。使用之前，我们先用鼠标在时间轴上拖动，选择一段范围。如果我们点这个从，那么播放线被移动到这个选区的起点。如果我们点到，那么播放线就被移动到选区的终点。第三种移动方式是按这个工程文件的起点和终点进行移动。当我们点开始的时候，播放线被移动到这个工程文件的起点。当我们点结束的时候，播放线被移动到这个工程文件结束的地方。第四种移动方式是按小节进行移动。当我们点前一小节的时候，播放线将向左边移动到最近这个小节的起点。当我们点下一个小节的时候，播放线将向右边移动到最近一个小节的起点。第五种移动方式是按标记进行移动。如果这个时间轴上有标记，那么它就处于可用的状态。当我们点前一标记的时候，播放线将向左边移动到最近这个标记的所在位置。如果我们点下一个标记，那么播放线将向右边移动到最近一个标记的所在位置。第六种移动方式是按这个事件过滤器搜索到的搜索到符合特征的MIDI事件的这种方式来进行移动。在这个事件过滤器里边，我们先输入某些参数，按确定以后，那么播放线将向右边进行移动进行搜索移动。搜索到符合特征的某一个MIDI事件以后，那么播放线就停留在该事件的所在位置。关于这个事件过滤器还有这个搜索工具的这个操作方法，我在后面讲事件过滤器的时候有这个专题讲座，这个地方暂时就不多讲。如果我们执行了这个搜索的这个操作，那么我们接着按这个搜索下一个的时候，播放线将继续向右边进行搜索，然后停留在下一个符合指定特征的那个MIDI事件所在的那个位置。好，这是这个转到菜单的使用方法。接下来讲工具菜单。工具菜单里边的这些工具实际上一般情况下我们很少使用。如果你要详细的学习的话，你可以去查看一下这个文本教程。在这个地方我只是简单的介绍一下。第一个工具是备份工程音频数据。那么它会把这个音频文件夹把这个音频文件夹里边的那个临时音频文件把它复制一遍，然后保存在这个备份文件夹里边。把它备份好了以后，你就可以把这个备份好的这个文件夹里边的这个文件呢，把它剪切粘贴到另外一个安全的这个地方去。这样的话呢，就可以防止C 盘上的这个发生故障以后呢，可以防止这个文件的丢失。好，这是这个备份音频文件。这一个呢是清理音频文件夹它可以把这个音频文件夹里边的这个临时音频文件进行这个清理。举个例子说如果我在编辑这个工程文件的时候，把这一条音轨把它删除，把这个音轨删除了以后，那么这个事件条原来所链接的那个音频文件，它实际上没有被删除，它依然保存在这个音频文件夹里边。那么经过长期的这样的编辑以后，经过多次这样编辑以后，那么这个音频文件夹里边就会留下很多的这个垃圾文件。那么通过这个工具，我们就可以查找到这些垃圾文件，查找到了以后选择它，然后呢就可以把它删除。
这样的话呢就可以清理这个音频文件夹。再下一个是更改音频格式，可以更改这个采样的精度。再往下面是 Cakewalk Publisher， 是 Cakewalk 的这个发布器。通过这个工具，我们可以把这个导出的这个作品发布到这个网上去。下一个是刻录音频 CD， 它可以把你导出的这个作品把它刻录到这个光盘上去。那么这个地方呢，它会显示出那个主机上的那个刻录机那个盘符，然后呢你可以找到这个你可以找到你导出的那个音频文件，然后呢在这里边呢可以添加这个音轨然后呢就可以了按这个刻录以后呢就可以把这个导出的音频文件刻到这个 CD 上去。具体的操作方法你去查看一下这个文本教程。再往下面呢是 Cakewalk 的这个外部音频编码器设置。这个编码器的这个大概意思呢是这样的，比如说我们在导出这个音频作品的时候，我们导出音频的时候呢导出不同格式的这个音频文件的时候呢，它就需要不同的这个编码器。比如说你导出这个 MP3， 它就需要这个 MP3 的这个编码器。那么这个地方呢，它就可以来设置这个外部的编码器。下一个是音频查找器，可以查找这个音频文件。下一个是这个外部编码器的这个配置。最后一个是 Cakewalk 的插件管理器。只要你安装在这个电脑里边的这个插件，一般情况下在这个地方都会显示出来。那么这里边呢是分类这里边呢是分类，每一个类型有哪些这个插件，那么这里边都可以显示出来。那么这些插件它在这个处理菜单、音频效果器、MIDI 效果器这些地方都有显示。我们就可以通过这个插件管理器来管理这些插件。好，这是工具菜单。下一个是窗口菜单。窗口菜单它是用来对已经开启的各种窗口进行管理。当我们在这个视图菜单里边启动了某一个窗口工具以后，那么它就会在这个窗口菜单里边显示出来。这个音轨窗口它是一个工程文件的主体窗口，所以当我们启动一个工程文件以后，在这个窗口菜单里边它就显示出这个音轨窗，也就是这个窗口。例如我再启动一个钢琴卷帘窗，那么在这个地方它就有显示。我再启动一个事件列表窗，那么这个地方就有显示。还有一个五线谱窗，你看这里都显示出来了。用鼠标在哪一个窗口上点一下，那么该窗口它就处于编辑状态，打了勾的就是处于编辑状态的这个窗口。如果我们把某一个窗口关闭，那么在这个地方它就没有了，就必须通过视图菜单才能够重新启动。上面这几个工具它是对这些窗口进行排列，比如说这是层叠，把它们一层一层的叠加，还有了这个横向平铺，还有这个纵向平铺，还有排列图标等等。这就是这个窗口菜单的使用方法。最后一个是帮助菜单。帮助菜单里边第一个是帮助主题，它可以打开这个帮助的这个文件在里边呢你可以具体的查看这个使用的这个方法。这是新增功能，这个是查看自序文件。这个是快速启动，打开这个快速启动的这个对话框。
这个是键盘快捷键列表。在这个地方，每一项操作它都有一个快捷键，在这个地方呢，它都有一个列表。关于这个快捷键，在这个菜单里边呢，它实际上在这个后边这个地方呢都显示出来了。如果你能够把这些快捷键把它记下来，那么在编辑这个工程文件的时候呢，这个速度将会大大的加快。还有这个是日积月累，这是问题报告，还有这是日志记录器，这个地方呢可以访问缩脑的官方网站，还有这个就是关于缩脑的这个版权等等。好，这就是帮助菜单。那么这节课就讲到这里。